我们请俊江老师来介绍一下他的新作品。好，那这个呢是一个用遥控和操作鼠标的机器。好，鼠标在这里哈，俊江老师很贴心，把它放大了。一般来说，我们正常人都是用滑鼠去移动。对，那可是呢，有一些就是手部功能比较不好的一些朋友，他们呢可能没办法，就是很运用自如的去使用这个滑鼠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控制盒去移动。好，好，那我们实际操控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先以这个示范答案进点。好，答案在这里哈，如何把这个 Word 档打开？那我们就稍微就是试项去做一个操控。好，那它操控方式啊，就是上，好，那下，好，然后右边，右边，那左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把鼠标就是移动到它选取的范围。好，那人家有看到就是有一框，代表它已经进入到可选取范围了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要来进入这个档案。好，那首先大家可以看到说这边有单击和双击。好，那我们呢要做两个步骤，第一个是点一下单击，先做一个锁定动作。嗯，再来呢再点一个双击，点一次就可以了。对，好，大概是这样。那它这个呢就是选择。就是档案的功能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示范按住拖移。好，那我们就先跳出去。好，那我们先快速跳出去好了。好，那一样，我们呢先把鼠标就是移动到档案的可选取范围。好，那移动到之后，我们就是打开。按住这个拖移，就拖移的功能。本来如果滑鼠是要长按嘛，对，好，那这个就是这样子往上就是开了。对 ，OK， 好，那它就等同于是按住的，意思、嗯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移动到它是，就我们想要去的地方。好，比如说我要往下移，这样，好，你看，好，有没有看到它？等一下哦，渐渐在移动了。好，好 ，OK， 说再移下来一点，好，好，这个位置放开。之后呢，我们就是点下单击，好，它就移到下面去了。OK， 好，完美，好，谢谢俊江老师。